Hello， 我是泡泡，这是烘焙新人的第2节课。上一节课我们聊了烘焙入坑必备的基础工具，这一期我们来说一说面包烘焙需要哪些工具，都是自用过后才分享，不用担心踩雷。最后呢，也会给大家总结了一张汇总表格，可以截图保存。电子秤属于烘焙必备，面粉、水、酵母和糖食材每一样都需要几乎精准的测量，家庭烘焙需要精确到0.1单位，读数直观，秤面尽可能大一些，方便操作。托盘非必须，按需购买。温度计面包烘焙必备，能够提高面包成功率。电子探针温度计更精准，反应灵敏，可以直接插入面团中心进行测温。线型温度计还可以测量烤箱温度，价格略贵一些。料理盆的话，家里的碗够大也能用，不过还是建议入手一个，和面、发酵都少不了。做面包来讲，更偏向底部比较平的设计，即使是手揉面团也会更好操作。购买带盖的，平日做中种、汤种面团都很方便。有弧度的软刮刀，方便厨师机揉面的时候刮掉揉面缸侧面的面团。一体式刮刀也可以，梯形刮刀更实用，切面团整形都可以，价格也很白菜。塑料材质很好用，没必要买太贵的。吐司模具入手一个，不管是新手还是老手，不需要买太多的模具，造型面包基本手揉就搞定。吐司模具更推荐450克和250克的，购买内部是不粘涂层，方便脱模。使用加盖做出来的吐司是方形，不加盖做出来的吐司顶部是山形。揉面垫非必须，但是揉面更有仪式感。木式操作台面还是推荐入手一个，这种硅胶材质底部粘性比较好，可以起到很好的防滑作用，也方便清洗。盖锡纸主要是防止表面上色过深，硅油纸垫在烤盘上，隔离烤盘和面团，防止粘连，也方便清洗烤盘。面团发酵和松弛的时候，需要用保鲜膜覆盖面团，防止表面水分蒸发变干。滑动切刀设计使用更方便。面包发酵盒帮助面团松弛发酵。做面包使用的擀面杖不要太长，30厘米足够使用。擀平面团给面包排气整形都可以。面包烘焙需要与烤箱打交道，隔热手套是护手必备，一定要用那种隔热效果好的手套，硅胶材质更安全，推荐备齐2个手套更好操作。晾网入手一个大的，面包烘烤出炉以后直接放在上面冷却。如果烤箱本身配备烤网，那么可以不买，颜值高的晾网，成品拍照还能凹造型。油刷有硅胶材质、聚丙烯毛刷和羊毛刷，更推荐羊毛刷，刷起来更细腻。锯齿面包刀，面包烘焙爱好者必备，别贪图便宜，入手一把品质好的，可以用好久。刀片用于表面割造型，一般做欧包用的比较多，也可以省钱，用男同胞的 T 恤刀片。厨师机的投入价格不算低，如果你真心想做面包或者热爱做面包，强烈并热情的推荐入手一个，签约以内不要买，能买直流就不买交流。外壳便宜到贵，塑料、铝合金、纯钢板。家用厨师机会有扩展配件接口，烘焙资深玩家或者面团制作量比较大的话，更推荐7升，一劳永逸。发酵箱很多博主可能会推荐入手一个，如果家里空间够大，这方面的投入未尝不可。想省钱，直接烤箱里边放一盆热水，基本上也都 OK。以上就是本次面包烘焙工具分享，你看明白了吗？还有任何其他疑问都可以评论区留言。最后给大家附上总结表格，记得截图保存。我们下节课见。